大家好，这里是破灭排球。2013年斯诺克上海大师赛第二轮，丁俊晖遇上肖恩·墨菲。比赛第七局，丁俊晖已经超分七分，但是要想确保获胜，必须再进一颗彩球。看小辉如何天秀翻带翻进篮球绝杀本局，让我们一起看看当时究竟发生了什么。给丁俊晖留下一个很好的进攻的机会，高杆推进就可以了。哎呀，打后了，是不是现场突然响起的掌声？可能邻桌那个台可能影响到了丁俊晖啊。一次很好的机会。这个白球力量不够了。不过现在就算墨菲成功的做到了斯诺克以后，想清台的话还是有难度。首先是打进篮球以后做到粉球，其次是粉球打进以后，这个黑球也是几乎是贴住边库的。看看篮球，这个运气，运气另辟蹊径啊。